当然，你一定可以把它分解成很多的兑换，对吧？按照刚才的说法，两换一定可以。好，那所以比如说某甲，它把一个置换分解成7个兑换哦，假设它有办法分解成7次两换位置得到的结果。那某乙他去把这个同一个置换，他也试着把它分解成两换的结果。某乙有没有可能分解完得到的结果是10次？某甲分解完是7个。那我们刚才讲那个个数不限的，个数其实可以多或少。那某乙有没有可以分解成10个？然后我刚才听到有同学说不可以，好，为什么不可以？不可以是要有理由的嘛？好了，我告诉你答案是不可以，好不好？答案是不会发生这种事。某甲如果分出7个，某乙是分不出10个的。但是某乙有没有可能分出11个呢？有可能可以。好，那它的关键是在于说，分出来的个数可能不一样，但是那个奇偶性会固定。好，就对某甲来说，如果他检查这个置换，他发现是一个奇置换，也就是分解成奇数次的换位置就可以达到的话，某乙来检查也一定会是奇数次换位置才可以达到，不会出现要偶数次换位置。倒过来也是对的。好，为什么？可以吗？就这个奇偶性为什么会被保持？你要怎么看出这件事情呢？这应该已经回到小学程度的东西了，对不对？因为现在没有什么现役在出，就只有连连看的。好，大家小学都玩过这一类的游戏。好，我不知道，如果你有童年的话，应该是有玩过这种游戏。好，那问题应该是个小学生都可以理解的问题，对吧？就是你把1到 n 的一个排列排回1到 n。后，你每次只允许换2个位置，你要换的次数，这个奇数次跟偶数次一定是固定的。你只要透过奇数次可以换，绝对没有办法透过偶数次换回来。反过来也是，为什么？怎么看出这件事？来，大家想一想啊，稍微想一下。问题清楚吗？我刚才那个叙述本身清楚吗？好，一定要先确定你听清楚那个叙述哈，听得懂他是在讲叙述是什么意思。再去想它。至少2步有个记录，也可以是3步啊。他就是说一定要有数，就是你要说明为什么？为什么要有理由啊？
一定原本是这样，原本可以是3个式。假设不成立啊，你的假设不成立。你说这就是他们互补。你说你把某两个兑换，互补为反映色，然后呢？不见得啊。比如说1、2跟4、5，尘埃它就还是1、2跟4、5，它没有办法。它不一定是一个 cycle。这个问题我想关键就是单位预测要经过后续式，然后跑回来。位置。就是假如说我今天是一大堆的单位预测是单位的过程，比如说里面有个4码，对。这一堆东西中我一定要找到一个sigma 1的 inverse。sigma 1的 inverse。有一个兑换叫 sigma 1，然后这个东西一定要有 sigma 1 inverse。谁说的？为什么？不见得。等一下。对，但第一应该是一个到4。有一个过去，但是等一下啦，问题是说我要经过，比如说像这个算是2次兑换，对。对，每换一次就会有一个过去，但是它也有可能成为，也有可能有那种情况是，有些它被换过去以后，它就被换回来，对。那是最少的，对不对？我们刚才重点是说，不管多或少都要一样。那是因为你觉得是1到3嘛，对不对？那如果他一开始先超等过去，再后来那个3已经不是3的话，那次数是不是会需要去检查？的过去再一个回来，我确定我了解这个意思。我还没有听懂，可不可以试着想着怎么把它讲得更明确一点？真的呢？假设有一个G一个 O， 就是这个可以被把它计算一个。对。那再把全部放到就是排号同一边。就是排号就是1、2、3、4排号。对。那它就一是G。它也要有后置，它可以再后来把第二个计算的梦来。对。如果它你有用写的，然后听懂。如果变成比如说3、5、4，然后如果我是带有G的方法，对对对，1到N，那换句话说，1到N就有一个G的方法可以换回他自己。也就是说，如果对它要G的是换回到他自己。对，那你要说是不可能。对。好，那为什么不可能？因为如果它交换的话，然后再一次交换，然后换的就是2个东西，那再换回来，这也是一东西2个。也是一东西2个，没错。对。如果我再把它换回来，然后把它换过去的话，就是简明加一。你讲的跟刚才那个同学讲的非常像，好，但是呢，什么叫简易加一？就是他换过去换回来的东西，要么就是全部都被交，就被交换，他们是过去跟回来指的是什么？如果它不在原本的位置上的东西，
对。那每次置换，我都会找你3种结果。一种结果是2个东西都被换到不是自己的位置，同一门字也会换到不是自己的位置。2个东西都会换到不是自己的位置。所谓自己的位置，指的是它号码所指的位置吗？那就是2个加1嘛。那第2种情况是一个被换回来，然后一个被换过去，那是减1加1。那另外一种减1减1就全部换回来。那这3种就是就被换回来，被换的就是造成的概率都不会满。所以如果再换回来的话，你必须要用到就是让它少数，所以不会不能计算。好，我觉得刚才同学们讲的都有其道理哦，但是这个问题就在这里，就是说，你觉得你好像感觉到某些事情，例如说刚才很多同学讲说，大概像这样，假设你可以把有一个置换，经过奇数次换回1到 n， 普通的不动，你也有另外一个换法可以把它用偶数次换回1到 n， 兑换这样把经过兑换一个奇数次一个偶数次换到1到 n， 那当然你就可以把1到 n 重新换成1到 n， 再经过奇数次来换。你想到一个？我想到一个方法。好，我再听一下。好。就是今天，比如说就是那你就把它写成，因为1对到2嘛，2对到3，3对到1，把它写成2、3。对。然后去找它逆序数字，看它是偶数还是奇数。那就是要说那个数字为什么就是这个换的个数，而且它为什么固定？因为每换一次，它的逆序就会多一个或少一个。逆序就会多一个。比如说那个逆序就是2，就是前面比较大的，然后如果你换一次的话，就会多一个或少一个。那它就会开始，那因为你要换回去的话，就每次都看少一个。那因为你可以重复操作的时候看，就是做过去做过的话，就是加2。那一开始那个数字就会固定你是要换几次。你一开始算你的逆序数字，你就知道你要做几次。你一开始怎么算你的逆序数字？就慢慢数。那所以过程中你就必须要说，为什么逆序数字在你换的时候，它会有一个奇偶性的变化？每换一次为什么是差一个奇偶性的变化？要说明这件事情，这等价语要说明这件事情。好，那大概可以这么说，就是说刚才同学们都注意到说，好像1到 n 换回1到 n， 就你怎么换，你每次只有换2个，但你换，你换奇数次绝对不会回到1到 n， 你想要说这件事，但是要怎么说清楚这件事哈？因为大家都是在那边讲说什么谁换谁的位置怎么变，然后加这样的这个bookkeeping 就是簿记啊，就是记录这个东西，它并没有那么明确，除非你有很好的方法去写它。那几乎是的，是那样没有错啊。所以怎么样去写它呢？有很多种方法啊。那你可以选择一个你所觉得可以用的方法去说明为什么它是对的。那我现在讲一个是普遍的标准的做法。所谓标准做法就是教科书里面的做法。那我没有说它是唯一的做法，可以吗？但是你参考一下这个做法，你会发现他在做的事情跟你们刚才想要说清楚的那件事，其实是一体的两面。但是他说的好像比较清楚，大概是这种感觉。好，那这个现象是非常普遍的，就你们在学数学的时候，因为你们以前看到的数学物件都是比较简单的，比如说面积啊、体积啊、几种方法数啊这一类的东西。但是怎么样把这些东西它里面产生的一些微妙的变化，翻译成一些数学的记录方法，使得你可以看出某些现象，这个是需要一些时间来练习的啊。但是我觉得刚才有几位同学你们讲的那个点，那是有讲到点上啊，比如说像幂序啊，或者说重新排的时候，跳左跳右的时候，个数的一些差距啊，去算这个东西，它确实是因为这样的缘故，只是说它怎么样去记录它，使得你可以一目了然看出那个数字就是奇数就是奇数，偶数就偶数，不会有第二种可能啊，怎么看？那这个量本身哈。他也不是为了要研究这个东西发现的，但是后来就发现说，也可以拿这个量来了解这样的东西。好，我举一下这个观念啊，这个观念呢，它非常简单。我们现在例x1 一直到 xn 是一些变数。
就变数啊。比如说，如果 n 是3的话，你就想象是 x y z；n 是4，你就想象是 x y z w。那只是说一般的 n 我就没有那么多英文字母，就写成 x1 到 xn。我们现在考虑一个函数。我考虑一个函数，这个函数呢非常的单纯，它就是带了 x1 到 xn， 它出来的结果是什么？它出来的结果就是把 x1 减 x2 乘 x1 减 x3， 一直乘到 x1 减 xn， 再乘 x2 减 x3， 然后一直到 x2 减 xn。然后再一直乘到最后是 xn 减1减 xn， 可以吗？把它们全部乘在一起。乘在一起，好，或者你写的比较现代的符号，它通常会写个派，派代表 product 的意思。你们高中可能学过 sigma， 对不对 ？sigma 代表连加，那派代表乘积。我们通常会这样写 xi 减 xj。i 小于 j 小于等于 n 大于等于1，也就是它把所有长这种样子、符合这个条件的组合都乘在一起，就是这样而已，可以吗？就乘在一起，这样。好，那么剩下的问题是这个，请你做一个练习，好，自己验证。这个验证的过程就比较接近刚才后面3位同学讲的，好，那个想法。但是你把那个想法实现在这件事情上，好，请你验证一件事，这是一个习题 ，x1 到 xn， 如果你故意把第i 一个位置摆 xj， 但是故意把不要叫 j 叫 a 好。然后故意把，你故意把 A 跟 B 这2个位置互换，可以吗？我们假设是这样，好不好？好，本来的 A 比较大，好，我故意把该摆 XA 的东西摆到 XB 去，然后把 XB 的东西摆到 XA 去，它的结果会差一个负号。就是你不换顺序啊，你故意把某2个位置交换以后，会出现一个负号，好不好？好，那要了解这个负号的来源，就接近于刚才最后几位同学讲的那样，因为你要去想，当你把 XA 跟 XB 这2个角色交换代的时候，这边会出现什么改变？啊，如果呢，比如说举例来说，啊，我把 x4 跟 x7。这里改代 x4， 这里改代 x7， 好，第4个位置跟第7个位置故意颠倒代，那产生的效果就是这里面比如说这里面有一个项是 x4减 x7， 那个项就会出现一个负号，因为它现在 x4变 x7 了 ，x7变 x4， 出现一个负号。那另外有哪些项会改变呢？比如说像 x1减 x2就没有改变，因为你完全没有去理会 x4跟 x7， 所以那种项都不会改变。什么项会改变？就是有碰到 x4的。还有碰到 x7的，那我刚才讲这种项有3种，一种是 x4减 x7， 那个项会有个负号；另外的就是 x4减某人，或是某人减 x4， 再来是 x7减某人，或者是某人减 x7。你去想一想，当你把4跟7交换的时候，那些项彼此之间会产生什么样的改变？可以吗？然后算一下，哪几个会变到哪几个，哪几个变到哪几个，哪几个会出现负号，哪几个不会出现负号。你最后加减减消完之后，你就会发现，原来换2个位置之后，总的效果是差一个负号，可以吗？那这件事情就差不多是刚才几位同学讲的那个，重新排的时候，谁跑左谁跑右，然后最后总计完之后跑的次数如何，怎么把它讲清楚，大概就是这样。好，这第一个习题。如果你做了这个习题的话，那你就完全的了解这件事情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函数函数只是一个函数嘛，对不对？这是一个函数，这个函数呢，如果你现在有一个重新连连看的方式，就是把1到 n 重新排列的方式。你想，你现在把这些1到 n 重排带进去以后，它的结果跟原本的结果一定是差一个正负号。
因为你这个重新排带进去，你可以分解成每次只换2个位置，对吧？然后你每换2个位置就差一个正负号，所以你重排的结果直接套进去，跟你分两个交换这样来做，结果会一样。那两个交换的时候会一直差负号，所以你重排直接带进去的结果也是一个负1的几次方。如果说你有一个重排，它可以分解成偶数的兑换，那最后那个负1的几次方应该是偶数次方，所以就会变成正1。那如果你是奇数的兑换，得到的结果就应该是负1。那有没有可能得到的结果又是正又是负？不可能，因为如果是那样的话，如果你得到的结果又是正1又是负1，可能成立的话，那表示这个东西就是0，可以吗？可这个函数不会是0，因为这些是变数，对不对？这些变数你一定有办法带一些数字让它进去不是0。比方说，你就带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到 n， 一定不会是0，因为里面这个括号两都不相等，可以吗？所以这个函数是个非0函数。好，所以换句话说，这个习题啊，然后这个1就会推得这个2是说，如果你这个 f 里面带 x， 这下面带的是 sigma 1 sigma n 的话，那它就一定会变成负1的 n 次方。这是如果 sigma 等于 sigma 1， 所有这些都是 mutations， 可以吗？好，所以你经过 n 次 mutation 的话，直接套进去的结果，反正你每 mutate 一次就是有一个负1。所以假设你的 sigma 是 mutate m 次得到的，那结果就差一个负1的 m 次。好，所以如果你有一个分解法是 m， 你有另外一个分解法是 m prime， 右边这个地方就是负1的 m， 还有负1的 m prime， 那两个必须要相等，所以 m 值呢跟 m prime 的奇偶性要是一样，可以吗？这样听清楚吗？这个东西是个非常有意思的东西，这个东西一般叫做判别式 discriminant。判别式，判别式。那你会说判别式判别什么？判别什么东西啊？应该是说了它的平方了，它也不叫判别式，它的平方，如果把这个叫 f 的平方，通常叫判别式。它就有点像是在看有没有重根那种感觉，比如说你现在有一个2次多项式，对不对？你不是有算一个判别式吗 ？b 平方减 4ac 嘛，那 b 平方减 4ac 其实是把两个根相减以后的平方，对吧？是吗？相减以后2a平方再乘以 a， 对，平方还要再乘以 a。好，假设首项系数是1的话，对，好。那这个只是一般的情况，可以吗？好，就是假设你有一个 n 次多项式，它有 n 个根，那个 n 个根叫做 x1 到 xn 的话，那你会出现一个方式，就是把两根都相减。好，那个东西的平方叫做判别式。那判别式可以用根与系数的关系表示出来，就可以写成原本那个多项式的系数的一个多项式。好，这先不管，先对比。好，所以现在关于置换，大家了解有奇偶2种，可以吗？有奇置换跟偶置换，有2种。接下来来吃水果好了，好不好？我们来吃一个水果啊！我希望最后一堂课还有1个小时，最后一堂课我要来试着从这个地方来解释行列式是什么啊，然后呢，解释为什么矩阵方阵相乘以后的行列式会等于行列式相乘啊。不过在那之前，先让我写下定义好了，不然的话突然就吃水果有点怪啊。我们写下定义，好，让我写在这边。好，现在我们要给出行列式的定义。给出定义。
我们假设 A 是一个矩阵，叫做 A11、A21，一直到 AN1，然后 A12、A22、AN2，然后 A1N、A2N、ANN， 好，有一个矩阵长这样，好。那我们规定什么叫做它的行列式？符号有时候是这样写的，好，这叫它的行列式。行列式的定义，我等一下会写出一个看起来很长的定义，不过你不要害怕，我们可以看一些例子，好，马上就会清楚。行列式的定义是这样，它要把很多东西加在一起。哪些东西呢？所以我写一个 sigma， 表示我要把后面那种形状的东西都加在一起。好，那我先让我慢慢写。首先，我要先挑一个排列，可以吗？我挑一个1到 n 的排列，叫 sigma。只要挑定一个排列，我就要去加一个项。那个项的样子是这样的 ：A1 sigma 1，A2 sigma 2，一直到 AN sigma n。然后前面要乘个正负号，这个正负号呢，我就把它叫做-1的 sigma， 可以吗？好，那我会一个一个来解释这里面的东西是什么。好，那不要觉得非常的可怕，好，所以先看一下这个符号，我特别把它写大一点，让你觉得不那么可怕，好，所以你要仔细看一下它是什么意思，好不好？那我来跟大家举个例子，我来举个例子，我们举个例子，比如说举 n 等于3为例，好，n 等于3为例，就是一开始是一个3乘3的行列式矩阵，啊，我要算它的行列式，怎么定义？定法是这样的。你要先挑一个 sigma， 所以其中一个项大概长什么样子？好，假设有一个 sigma， 它是这样，它是1、2、3对到不要了4好了，好，稍微难一点，好，1、2、3、4，好不好？那我们要求1对到3，好，2对到1，然后4对到4，3对到2，好不好？像这样，例如说 sigma 是这样。好，那这样一来呢，这个 sigma 就会给我一个项，我要把它算进去。什么是-1 sigma？ 好，这个 sigma 先看它是奇置换还是偶置换。偶置换嘛，因为这是1、2、3三个人换顺序，对不对？刚才你已经学过，可以分解成两个交换的。好，所以-1的 sigma 就是2，就是1啊，对不起，1的24吧。好，那如果它是奇置换，这就是-1，可以吗？好，这个东西就是看 the parity of sigma， 好 ，parity 就叫奇偶性。它就是正1或-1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偶置换就是-1的偶数次方，奇置换就是-1的奇数次方。好，所以像这个情况就是1，它是一个偶置换。然后呢，后面这个是什么？你要看 A1 sigma 1是什么？就是看1对到谁，所以就是1、3。再来呢 ，sigma 2是什么？1，对不对？再来呢，3、2，再来是4、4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只要你固定 n 以后，就是这个结束固定了，那矩阵给好了，那给定一个 sigma， 我就要先决定个正负号，看它是奇的或偶的，然后再把这里面的第一列挑第3行，第2列挑第1行，第3列挑第2行，第4列挑第4行，这个挑第几列挑第几行，就是看第几列挑第几行，就这样，就是用 sigma 来挑，可以吗？所以你不要太去担心这个 sigma 怎么样啊，它只是告诉你第几列的时候要挑第几行，然后你所有的行都要挑到，你每一列去选一个行，第2列选一个行，第3列选一个行，但是不同的列选的要不同的行，可以吗？这样就是一个排列，好，那你只要决定一个排列以后，就会得到一个项，你把所有的项加起来，请问你全部有几项？要加的时候，全部有几个？4的时候有几个？24，对不对？4阶乘，可以吗？4阶乘的，因为全部的排列有1到4嘛，1到4全部排嘛，4阶乘的，好吧？一般的话就是 n 阶乘，好吗？好，得到这个数字叫做 A 的行列式。那有时候我们也会把它这样写，比如说 D 里面带 A1 一直到 AN， 好，
我就把它想是一个向量一个向量，好，这个叫 A1， 可以吗？这个叫 A2， 这个叫 AN， 好，所以你有2种写法，好，那你会发现这个写法跟我们刚才举那个 A、B、C 那个3个向量的写法是完全一样的。我们只是那个写法是这个的特例，我只是告诉你说，一般的 n 乘 n 它就是这样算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比如说4乘4的话，你真的要硬展开就是有24项，所以通常没有人会这样把它展开。好，那利用这个休息的时间，我去准备水果的时间，好，大家想一件事情，好不好？我休息也可以，好，你想一想这个东西，它对这 n 个位置来说，是不是一个n 重线性函数？第一件事情，好。第二个，它是不是一个反对称的函数？好，就我们刚才说了，我们希望这个行列式，它对这些向量而言，它是一个多重线性函数。我们也希望它是一个反对称函数。多重线性函数就是说，你固定，比如说这里你固定 n 减1行，然后对剩下那一行来看。你带了一个向量进去，出来一个数字，这个操作是不是一个线性函数、线性映射？好，这第一件事情。反对称是说，你把某2行换位置，出现的答案会不会差个符号？可以吗？好，想一想这件事。好，还有一个，好，我写是这样写，对不对？我们这样写有点像是说，你固定每一列，然后去找第几行的元素，对不对？这样挑。如果另外一个写法，好，你也可以想一想，这个会等于。我也可以把它写成是-1的 sigma A1 sigma 1 A sigma 22一直到 A sigma NN， 可以吗？这2个写法出现的结果会完全一样。这也很容易看，因为你看这个东西，我是不是可以把它写成什么 A12 A23 A31 A44， 对不对？可以吗？那你发现1对到这个2，2对到这个3，3对到这个1，4对到这个4，1对到的2是不是反过去对，对不对？就反过去对嘛。好，所以其实里面这个项它可以被写成 A1 sigma inverse 1，A2 sigma inverse 2，本来是要这样写，可以吗？要写一个反映射，你可以把它写成这样。不过呢，任何一个排列，它的反排列的奇偶性跟原本的是一样的，可以吗？因为你任何一个排列，假设你分解成3次两交换，请问你它的反排列要分成几次？就是把那3次两排列全部倒过来，可以吗？还是3次？好，所以这个写法跟这个写法其实表面上是不太一样，但是其实结果是完全一样的。你稍微想一下就知道。好，所以当我说请你证明一件事，就是说这个东西它对这些东西都是多重线性的时候，说不定你从这个结果来看比较容易看。我不知道，你可以试试看，好不好？好，想一想哦，多重线性反对称。那最后还有一个，就是如果这个带的是1000000010000啊001000带这组向量的时候，答案是不是1？你们想一想，好不好？好，我可能需要。2位同学跟我去拿一下水果，可以吗？刚刚有位志愿吗？还有没有？来跟我拿一下啊！来跟我拿一下，好不好？现在有，直接给到你看看。